叔叔，可以给我开一下门吗？我要回家，我忘记带钥匙了。好的，小朋友。谢谢叔叔。死胖子，快点给我开门，我要回家。啊？我忘记带钥匙了，快点给我开门。不给我开门算了，我去我奶奶家。就你这没有礼貌的家伙，就不给你开门。姐姐，快看，你的小鸭子在水里面。啊，那我应该怎么抓住它呢？知道不到，不行。那我们试试水桶吧。木板应该可以的。那我们试试捞鱼网。妈妈，我想去玩那个儿童攀岩。去吧，妈妈和你一起保护你。妈妈，我害怕。不去就不去，没事，妈妈在啊。儿子就是我的命根，妈妈也怕你摔着。妈妈，我可以去玩那个儿童攀岩吗？可以，鼓起勇气战胜困难。儿子，不要怕，加油，摔倒了爬起来继续，你是男子汉，以后还要保护妈妈。妈妈，甜甜，爸爸来推你好不好？不嘛，我要妈妈。妈妈去做饭，让爸爸陪你玩。儿子，坐好，我们走喽。乖儿子，让爸爸玩一下。爸爸，你太大了，不能玩。看好喽！哎呦，摔死我喽！我的球，别跑，别跑！哎呀，这可怎么办呀？哎，这有一个树枝。哪来的野狗，敢欺负我的孩子？对不起，狗狗，是我错怪你了。跟我回家吧，我拿鸡腿给你吃。老师好，小宝怎么把爸爸的车钥匙带来了？老师，这个是车钥匙糖。哦，是糖果呀，小朋友要少吃糖哟。老师好。哎，熊啊，你怎么把便便带到学校来了？老师，这个是巴巴面包。哦，原来是面包呀，吃完记得洗手哟。老师好。多多，你怎么把家里的牙刷带到学校来了？老师，这个是牙刷糖。哎呀，小朋友要少吃糖哟，小心蛀牙。哎呀，太丑了，不要。哎，帅哥哥，你好帅哟，我喜欢。把书包还给我。你还捡破烂，真丢人。我要告诉同学们，你是个捡破烂的。豪豪，你没事吧？我没事。豪豪，这些瓶子都是你捡的吗？嗯，是我捡的。你捡这些瓶子干什么用？我爸爸腿受伤了，我想给他买个轮椅。豪豪，你太辛苦了，走，我陪你一起去捡。快走，我不要你们了。姐姐，爸爸把我们赶出来是真的不要我们了吗？我们又没做错事，就这样把我们赶出来真是太过分了，我再也不要回来这里了。哼，姐姐，我们走。我还是不相信爸爸会不要我们，爸爸平时对我们那么好，总是把最好的都给我们。不好，爸爸是不是遇到危险了？爸爸。你们看，我妈妈给我买的风车糖。哇，看，我也有，我爸爸给我买的。真好吃。可甜了。快看呀，甜甜流口水了。咻咻咻，甜甜是个大馋猫。我不是，妈妈，他们说我流口水，还说我是馋猫。傻孩子，看到好吃的东西流口水是大脑的正常反应。真的吗？你看这是什么？棒棒糖。快看，妈妈也流口水了。妈妈，我的汉堡。哎呀，我的奶茶。追，快跑。妈妈，她在这里。小朋友，你怎么可以抢东西呢？阿姨，对不起，我迷路了，我好冷，好饿呀。啊，真是个可怜的孩子，快别哭了，跟阿姨回家吧。走，快点走，妈妈他们一定会来救我的。想着美，没有人看见，嘿嘿嘿。嗯，我告诉你啊，不准告诉别人我把他给拿走了，听见了没有？嗯嗯嗯，这样还乖。赶快走吧，这回没有人发现了，哈哈哈。老爷爷，我的滑板坏了，你帮我修一下呗。好的好的，我看看啊。哎呀，没什么问题。没事啊，那太好了，我可以继续玩去喽。谢谢老爷爷。老爷爷，我的自行车修好了吗？修好了修好了。
哎，给你翻过来。老爷爷，真是太感谢你了。不客气，不客气，你这么信任我呀，下回坏了再找我修。好的，好的，老爷爷的手艺真好，把我自行车修得跟新的一样。妈妈，抱抱。不行，不行，你妈妈肚子里面有小宝宝，不能抱你。老婆，快来看，我给宝宝买的新衣服、新奶瓶，还有婴儿车。哼，都是小宝宝的。我的宝贝怎么哭了呀？有了小宝宝，你们就不爱我了。傻孩子，你在妈妈心里永远是最重要的。宝贝，你看，爸爸买了你最爱的朵朵。乖孩子，奶奶给你做了你最爱吃的鸡腿。就算有了小宝宝，我们依然爱你。我是乐迪，我来送包裹。叮咚，我是乐迪，送包裹的。佩奇在家吗？送包裹的？什么包裹呀？佩奇买了一个圣诞老人的糖，请问你是佩奇吗？哇，一定很好吃。我就是佩奇。哦，你好佩奇，你的包裹给你送到了。谢谢你乐迪。不客气，我还有别的包裹要送，再见。哇，正好姐姐不在家，我要把它吃掉。喵喵喵喵，哇，真好吃。喵喵喵喵喵喵，我的糖怎么还没送来呢？喵喵，你吃什么呢？你吃什么呢？是不是我的包裹到了被你吃啊？我的糖是不是被你吃了？你这个乔治，那是我的，你不准吃。都吃完了，都吃完了，气死我了，你给我回来。大头大头快出来，校车来了。来了来了，妈妈。哎呀妈呀，没穿衣服，你等我一下啊。哎，这孩子拖拖拉拉的。哎，赶紧穿衣服，赶紧穿衣服。啊，我的衣服呢？就穿这个吧。大头，你好了没有？来了来了，妈妈。哎呀妈妈，我的书包忘记拿了，你等一下啊。我的书包，我的书包呢？我的书包在哪里？大头，你快点儿！来了来了，我来了，妈妈。哎呀，又怎么了？妈妈，我想去上个厕所。哎呀妈呀，真舒服呀！我上幼儿园去喽。哎呀妈妈，校车呢？校车哪里去了？哎，校车已经走了。救命啊！救命啊！不好了，有人掉水里了。快抓住救生圈！别哭了，以后可不能在河边玩水。宝贝，怎么了？是妈妈呀？妈妈呀，你吓我一跳，害得我都尿床了。那今天晚上你和妈妈一起睡吧。哈哈，和妈妈睡。爸爸快起来了。怎么了儿子？儿子尿床了，今天和我睡。啊，那我睡哪里呢？你呀，你睡地板吧。爸爸，我要玩水。玩什么玩？不行。干嘛不让他玩？给，去玩吧。妈妈，妈妈，我也要玩水。给你，去吧。耶。我不老婆，我也想玩水。玩什么玩？煮饭去。妈妈，我想爸爸。爸爸呀，爸爸，你怎么不回家？我和妈妈都想你。宝贝，你看，天上最亮的那颗星星就是爸爸。是你让我看到什么？奇怪了，我刚才好像看到有人，可能是我看错了吧。乔妹妹，发生什么事了？赛罗哥哥，我看到贝利亚在窗户外面偷看我洗澡。这个可恶的贝利亚。乔妹妹，你在家等着，我去教训教训贝老黑。贝老黑，你给我站住，你竟然偷看乔妹妹洗澡。没有啊，不是我，我没有偷看格力乔洗澡。还不说实话，看来你又皮痒了。哎呀，我打不过赛兔子，赶紧跑吧。要吃冰淇淋。冰淇淋是垃圾食品，要打针。我喝可乐，打针。救命啊！我吃水果。好好，你真棒，不用打针。妈妈，妈妈，宝贝别怕，妈妈来了，妈妈保护你，你快躲起来。啊！妈妈，妈妈。小朋友，你怎么了？为什么要哭？奥特曼哥哥，我妈妈被怪兽抓走了。小朋友别哭了，我去把你妈妈救回来。
小朋友，我把你妈妈接回来了。妈妈，妈妈，呀呼！爸爸，宝贝们，看爸爸给你们带了什么礼物。这个音乐盒送给甜甜。谢谢爸爸。这个面具送给小宝。谢谢爸爸。哇，妈妈，甜甜的音乐盒我也想要。甜甜，把音乐盒给小宝。阿姨，这是爸爸送给我的。哪来的你？哎呦，我边走边看手机，掉坑里崴到脚了。那赶紧去医院。猪爸爸，你怎么了？我不小心踩到香蕉皮，咬到腰了。我带你去医院吧。奥特曼，你怎么受伤了？可恶的怪兽狗偷袭，把我打伤了。我带你去治疗。哎呦，救命啊！这不是怪兽吗？救救我呀！我车子坐不下了，活该。啊，妈妈，妈妈，你快来，弟弟尿床了。妈妈，对不起，我不是故意的。哎，算了，今天晚上和妈妈睡吧。耶，和妈妈睡。妈妈，我也要和你睡。宝贝，不可以哦，弟弟是因为床尿湿了才和妈妈睡。嘿嘿，把床尿湿就可以和妈妈睡喽。妈妈，妈妈，我的床也尿湿了。呀，你个熊孩子，我让你尿床，我让你尿床。妈妈，你偏心，弟弟尿床就可以和你睡，我尿床你却打我。哎呦，这是谁的车呀，这么脏。哈哈，看我蘑菇泡的，我来帮他清洗一下。我先吸一口水，然后喷下去，我再吸一口水，我再喷下去，我吸喷，我吸喷，吸吸吸，喷喷喷，吸吸吸，喷喷喷，我再吸吸，我再喷喷。哎呦我的天呀，我终于给它喷干净了。姐姐，我的棒棒糖丢了。弟弟快看，糖一定被脚印的主人偷走了，我们去找一找。小狗狗，这是你的脚印吗？不是的，不是的，我的脚印像梅花。小鸭子，小鸭子，这是你的脚印吗？不是的，不是的，我的脚印像枫叶。那是谁的呢？快看，脚印的主人一定藏在这里。嘿，哦，原来是哥哥。天天暖风吹，天天天天啊，我的飞机。小朋友，水边太危险了，不要在这里玩耍。我的飞机落水里了。飞机给你，快回家吧。谢谢你，赛罗哥哥。嗯，我的消防云梯去哪了？哎呀，小警察呀，那是消防云梯，不是枪。给我，给我。嗯，来，小警察，你的枪在这儿呢。我的挖机、挖土机的铲斗去哪了？呀，小消防员呀，你这手里不是我的铲斗吗？哎，你的灭火器不是在这吗？给你，给你。宝贝，来喝点奶。猪妈妈，来，让我来。行，那你给孩子喂点奶，我做饭去啊。哎，大宝贝，喝奶，喝点儿。嗯，听话，喝点儿。嗯，哎，不喝，不好喝呀。来，那爸爸尝尝。咚咕咚咕咚咕咚，哎妈，真好喝！你这孩子，这奶粉这么好喝，这么贵你都不喝，多好喝呀！咕咚咕咚咕咚，啊啊啊！咕咚咕咚，孩子还哭了？我让你喂孩子，你怎么喝上了？连儿子的奶粉你都抢啊！你这么大人，你怎么这样啊？这个猪妈妈，她不喝，我就行，我尝尝，我还挺好喝的。不让你好喝好喝，真是气死我了！你去做饭去。你搞什么飞机啊，赛罗奥特曼！不许欺负小妹妹！你干嘛？你这个大坏蛋，你也太坏了吧！我们是不会喜欢你的。嗯，妈妈不在卧室，妈妈上班辛苦了，我想让她休息一下。巴拉巴拉小魔仙变。妈妈睡着了，弟弟呀、总是爱尿床，我就把它放在这里吧。巴拉巴拉小魔仙变，乖乖的在这里上厕所吧。